来来来，弄到啥歹去袂惊吼，继续大声来啊，甲走落吼，音乐甲放落。ご覧の番組はシアオシー自動車からお送りします。セーパカク。小师会拍那台 SER 嘛，一定要拍的啊， SER 不拍怎么可以，对不对？证明什么？我们不是在黑某厂牌，对不对？我们也是很爱仙草的。那有些阴谋论说，哦，不知道是哪一间车厂给小师钱，把我们仙草讲得那么烂，靠腰啊，哪有人在做这种操作，动作就算计哦。啊，阴谋论有没有？我想现在台湾最厉害的就是什么，你知道吗？扣帽子，好，族群分化，好，还有这个政治化，有没有？政治化你知道吗？苦涩的沙，吹动脸庞的感觉，哇，政治化你知道吗？有熟悉吗？说不知道是哪一间车厂给小师钱，然后故意诋毁尼桑，这个操作太高端了，我真的承受不起啊。对，都是阿公的阴谋啦，有没有？什么都是阴谋，对不对？什么都阴谋论。到柯林啦，啊，请问是哪一间对手要给小师钱去黑你上？能不能给本官一点提示？到底是哪一个车厂操作这么的高端？直接他的对手就是要是你上，直接就是要处理你上了。拜托，我们没有那么红啦，对不对？如果有一天我真的可以操纵车市，我还坐在这边跟你们直播吗？啊，对不对？影响力没那么大，好不好？哎，感恩丁晃，我跟你说，丁晃来这边赏五十颗星就对了，加个星，真正的星星比较便宜啊。丁晃，这个 FB 这边是越南店的消费而已啦，好不好？啊，你如果要去 YouTube 那边哦，那个消费比较高啊。混血黑人不受天气影响，会好不好？那个你知道小学健康教育有学，那个有调节体温的功能，对不对？遇到天气冷，游泳的时候哦，揪的跟什么一样。你 有看过小象的鼻子？那天气冷差很多，好不好？这样有广播电台的感觉。有啊，我们现在就是要从那个广播电台迈进啊，所以我现在一直在更新我的设备。一年换一次火星塞会伤车吗？其实哦，这个刚换是不是？其实啊，我跟大家分享，车子有很多的零件，并不是用时间下去判断。你如果要像买一台新车一样，时间到几公里就要去换什么，那你真的买二手车不划算。那买二手车要划算，就是当然你不懂车嘛，你不知道什么东西什么时候该换。那你跟我们买来我们的保修厂或者是我们的签约厂哦，我们在每一次的保养的时候都会帮你全车在检查。哎，你的火星塞黑咯，应该换咯。哎，你的刹车皮应该换咯。哎，你的什么地方哦，什么油管啊水管也好，可能差不多要换了。那这些东西我觉得因为按表操课这种事情，你想想看，你每一个人使用的频率、周期、距离、用法都不一样，那怎么可能去用时间去断定说什么东西在几公里就应该换？那如果说今天有一个车厂，他把你定出了这个标准，几公里要换什么这个标准，那也绝对是叫你提前换，对不对？因为要买个保险嘛，因为每个人用车习惯不一样，他一定把你设早一点啊。我们说比较聪明划算的这个养车方式，或开二手车、开旧车的方式，应该是要有一个蛮值得信赖的厂家，那知道会对症下药，或者是知道说每一次的保养当中去帮你检查所有的东西是不是应该换，我觉得这样才会省钱啊。 YouTube 的字幕是泰山打的吗？没有啊，每一片都是不同的人打啊。你去看那个片尾有没有，他们自己都会在后面背书啊，你看哪个错字最多你就知道那片谁剪的，然后你就知道他错字多还少了。67年次几月？9月28号，好不好？已经过了啊，要送礼物的明年928哦，教师节。雪佛兰影片 2.0T， 下次小师哥是不是要收 6.2NA 了？有遇到就跟他处理了啊，怕什么？妈，游览车中巴都在买了，这种游览车税金没在怕了。想要 2GC 没啦，没你的代志啊。 2GC 我要等他坏第二次耶。欸，你想想看哦，一台仙草才80万，我们就拍了三片，对不对？啊，一个 2GC 花了170，没有拍个6片怎么会够本，对吧？熊猫妈爱拍6片。2GC 吊车要拍几部，有计划吗？我想好是知道要吊几次啊，我爸爸会问一下好啊。三缸车能买吗？我跟你讲啊，什么车都可以买啦，真的啦。我觉得要看你的用途是什么啦。你如果只是说反正开个 B 零的，然后
外表看起来也还不错，喜欢啊，帅帅，觉得帅，自己觉得帅，对不对？啊，三缸车啊，你也没有开太快啊，对不对？我常常在讲啊，台湾目前最快的道路速度也就120而已啊，你要开多快也是有限啊，对不对 ？Volvo C30 不错啊，蛮帅的啊。哎、欸，木瓜之城哎、欸，啊，木瓜之城你卖木瓜姑娘哎，木瓜之城哎、欸，男主角联名同款画天人嘛。天人啊，哎、欸，不是天人名茶，天人，天人那个主角就是什么木瓜之神的那个男主角嘛，哎、欸，那时候里面就是开 C30多帅啊，可以考虑把2GC 卖了，再考虑买4GC， 不要啦，我想等我2GC 卖了，4GC 已经不秋了，对不对？那时候搞不好要出新的了，我们那时候要买新的，我们都是要抢那种最轻的，有没有？今天这个小姐8点上班，我们就是7点45分先到。很多人都以为那个酒店8点开始，然后你先去选，你就是最干净。你假晒啊，哎，下晡已经刚出去那个七头鬼啊啦，哎呀，食饭鬼啊，不一定啦，没有一定，好不好？地方妈妈需要 iTen 哦，这个专业会讲地方妈妈出自于哪一部片，就是 iTen 那部片，没有错，这个可以确定是头号粉丝，没问题。最近在找0607 Escape 2.3 4WD， 发现新庄那边的车行有几家是不让试开的，请问有什么问题？来，要跟大家分享一下哦。其实不是每间车行都会让人家试开哦，我觉得是这样啦。其实这没有一定的答案哦。通常他们都会去观察说你是不是真的有意愿要买。哦，那他们的讲法当然有很多种讲法。他比如说你要试车，他说啊，你当然我们是希望你有意愿要买，你有没有带定金，有没有带证件，价钱可不可以接受？哦，能接受的状况我才让你试，啊，要不然你想想看，大哥你也想买这台车啦，啊，如果大家随便人来，我就给他试，你还想买吗？对不对？啊，一件衣服，如果100个人试穿过这件衣服，你还想买吗？哦，他们会有很多说法，啊，不然有的说法是啊，这个牌哦，我们都半停驶了，不方便，反正会有很多千奇百种的讲法，反正就是不想要让你试车啦。我这边是说，无论怎么样，你试完了，你要回家考虑，好，哦，思考都没有问题。那我们也不会强迫购买，所以基本上我这边是可以试车的。那坦白说啦，很多车行也担心遇到一些试车手嘛，对不对？就是啊，来试一试，然后去跟别人买，好之类的。那不晓得，反正一般是这样子啦。油电车会拍片吗？当然会拍片啊。我有问齁，其实那个 Swift 的油电车现在新车公司已经有了，那可是我有问过他，好像说暂时只能静态观赏，还不能试车。好，如果有试车，我可能会找机会去拍一下这个试车影片跟大家分享一下。可以哦，有兴趣小四的衣服鞋子，好，我下次拍个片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一直很想哦，就是每次都拍车子其实有点无聊啦，那我是想说有时候也可以分享一下我们平常的一些有的没的，也蛮好玩的。小四哥会不会拍一部经典 K8 的影片？想不开的时候我就拍啊。常看到你在南港农会那边买吃的，酱都被你看到。我很喜欢吃南港农会那一家盐酥鸡，好，那家盐酥鸡赞，南港老店赞。我跟你讲，而且我跟你讲，那家盐酥鸡，我跟你讲，如果你们是这个附近南港附近或是内湖这边要去买，你一定要在晚上7点半以前去买，因为晚上7点半以前是他老爹，老爹爸爸炸的，那爸爸那个20-30年的炸盐酥鸡经验，火候控制得宜，然后粉撒的那个量就是控制得宜精准。如果7点半以后换他儿子来接，乔一样问说，小师哥如果找我买车办理贷款是找融资公司还银行？基本上是这样齁，来，我这边顺便再跟大家解释一下，这个融资公司基本上它的利率一定会比银行高，但是呢银行的审核呢一定会比融资公司来的严格。你们这个消费者来跟我们买车的，你的条件状况允许的状况之下齁，我们一定会帮你们送银行的。那除非你的收支信用条件没有那么漂亮，没有那么完美，银行没有办法帮你处理，那我们才会跟你协调说，那要不要，如果你真的需要一台车，好，那稍微高一点点的利息，但也不会高很多啦，我们这边再差了不起就差个1%-2%就很了不起了，客人可以接受我们才办融资公司，大概是这个样子。野马要买哪一代好？没有哪一代好啊，就是你喜欢哪一代你就买哪一代，我是喜欢旧的，越旧越好。跑天下会拍片吗？会拍，一定要拍，保证会拍，那买回来就是要拍的啊。可以拍摄一系列之前买车车主的使用感受跟心得，也是可以。现在很多人在那个上面，车主说哇哦，现在这留言的有没有哈，买了什么车2个月他就后悔了，究竟为什么？有没有的没的哈，还有什么车主出来说有没有，还是什么这次换你说啊，新宽说的妙，大家都来说啊呢，
好像很流行拍这个哦，可是我觉得这业配感很重。你看啦，那找我客人回来拍，那你讲看看，你讲看看啊，你买我车怎样？有没有？那怎么拍？每个人都讲得很棒。126会拍片吗？会啊，都蛮想拍。我跟你讲，我可以拍的东西太多，可是最近哦，真的天气很差，东西拍出来不好看。你看刚那个 Camaro 的影片，一台这么帅的车，下雨天出去拍哦，真的有够败。04顶级啊，哥开不坏，想换又怕失望，有没有可以比拼的中古车30万以内可以推荐的下一代的雅阁，好不好？给你建议，因为你已经陷入这种雅阁的这种漩涡里了。奥迪 A3 十年以上后勤保养很贵吗？零件费用之类的。我觉得奥迪 A3 是这样哦，它的零件我如果跟你说它跟福特一样便宜，我觉得那个其实蛮好小的，但我觉得它的价格大概就是跟福斯 Golf 差不多，那一定比国产车来的贵，但是当然也不会比贵到像双 B 这样子啊。那我是认为说其实 A3 我卖这么久，其实要挑一下啦，要挑一下车况。 A3 哦，大家发现我一定要挑车况有一定水准的我才有可能卖哦。那当然我对于国产车或者是日系车我的标准就不会那么高，会稍微比较松一点，但是对于这种车我觉得卖出去问题会很多的车，包括我以前我也卖过 Passat 之类的，反正那种冷门车进口车 Volvo 这种车 你如果不挑车况好的卖，基本上只是给我们自己也带来困扰而已。其实有时候不是消费者车买回去觉得哦很困扰啊，坏小东西东坏西坏你们觉得很烦，那其实我们也很烦啊，因为你烦我就要帮忙你嘛，对不对？我就要帮你处理嘛。好，所以其实我们也很烦，而且你是一台车，我们对了几百台车、几千台、上千台车，所以我如果品质没有一定的水准，我那个车卖出去哦，不要说有没有赚到钱，那个钱放在口袋都坑没修啦，人家坑没修，一下子就要妈就要捞出来了。哦，后面对啊，后面这正义女神呢，这天平是不能歪掉的，好不好？我想要去买一尊那个天平座圣衣的那个圣斗士啊，有没有人有研究的？还是你手上有要让贤的？我要那个日版的，我要日本版的。我老婆都说看小师总比看奶子妹好啊，不然这样子啊，你跟你老婆讲，以后小师都找奶子妹来直播，好不好？我让你两个愿望一次满足，跟健达情趣蛋一样，可以看到小师又可以看到奶子妹，你觉得如何？哦，不错，好不好？大家信心共哈这嘞，好、哦，我就妈请奶子妹来，好不好？坐旁边，好、哦，直接处理了。皮椅轻微发霉该怎么做才可以防止再发霉？其实很难呐、啊，你如果发霉清完之后，最重要就是要保持车内的干燥，那你就是干燥就是怎么样，你车一定要开。那你如果真的没有办法开，你又觉得怕它发霉，你要定期去发动它，然后开暖气，那把车热到说暖气出现，因为你知道车还没热之前你是没有暖气的嘛，好、哦，所以你要热到水温上来之后开暖气，那你人不要在上面嘛、哦、窗户稍微开个小缝、哦、小缝你知道啦，小缝背点马熊班呢，小缝当然小凤听起来嘛比较 local 点才有的才会出现的昵称呢，啊，现在都要取人点取一点比较 sense 的，有没有？哎、啊，我 Maggie 啦，吼 ，Julie 啦，不会不会啊 ，Julie 嘛就古哎吼，要新一点的。好啦，反正哦，你就是要弄一下那个热气啦，吼，排一下湿。你看好、哦、像我现在台北最近下雨下了一个月，那我那边我已经最近可能刚好到保养的时间，我想说吼、哦，保养完我可能暂时不要开了，然后把它放着除湿一下。你常上下车雨伞打霉，哎呀打霉，甚至有时候身体还有稍微淋湿，然后在车上上上下下，车里面湿气很大，你里面的湿气太重了，没有排出去 ，heat like that， 以至于说天气冷，你一发动，你里面所有的玻璃全部都起雾，那会影响你的行车的视线，那也蛮危险的。好、哦，3000cc 老车后续会很花钱吗？换什么车吧。其实就算、哦、你买一台老车，然后 3000cc 的，然后车况很好，你也不能去断定说你不花钱，其实一定还是会在花钱。有时候我不知道所谓很花钱的标准、啊、就是比如说我觉得这个车可能 maybe 半年花个1万块、2万块是合理的，那也许有人觉得半年花1万、2万来修就觉得很贵。好，所以每个人标准其实不太一样，但我觉得一个心态，就像我前两天有人问我 FX35 2005年的15年的车了，那问我说哎、欸，这个车会不会很难养，好，还是修理会不会很贵。当然啦，对我来说我会觉得说哎、欸，那你其实你没有一定的认知，我建议是不要去买这个车嘛，因为有人上一台车可能是 Tercel 啊，可能是 Premium 啊，对不对？开这个车习惯对他来讲，他的难照顾他的贵可能定义就不一样，所以我是觉得这样子，我
一律就是统一会做一个回答，就是说你如果想要购买15年以上的老车，不管它几 cc， 我觉得你都一定要保有一定的心态，就是你回来一定要经历的，不可能不经历的，真的不要去听那个一些 FB 在卖车，有没有很多社团说哦，我的车上面哦，目前已经他妈大翻新啦，上面有的没的啦，吼，整理已经他妈无待修啦，吼，赚几套啦，吼，我还讲啦，你回来了吼，没有不可能啦，你千万不要相信那个，真的不要相信，那回来一定都还要再花啊，给人卡巴卡巴马乌胖啦，对不？但是我找很久我都不知道鸡蛋的胖底都有。好，我刚刚讲案例哈，这个是一个网友哈，上个礼拜问我的，他说他在某新车公司的二手车部哈，他卖了一台车给某原厂认证中古车，他是卖车给他哦。他说过了一个月之后哈，跟他买车的那个对方的采购啊哈，打电话给他说，哎，那个林先哈，你后车厢里面的那个站板有没有？五门掀背车翻开不是会有个隔板吗？他说：“哦，你那个隔板可不可以拿来给我？”那他想说：“看、欸，我已经买你几个位啊，你给他偷隔板啊？当初点交也没有说要隔板这种东西。”他说：“我那个隔板好像丢掉没有了呢。”他说：“哦，先生是这样哦，那你如果说哦那个隔板没有了哦，那你可能要这个再扣6000块给我了哈、哦、啊，因为当初这个车你就应该给我这个隔板。”好，那他就说原厂的这个认证中古车一直在撸他这块隔板的问题啊，好、哦、说要么就给我6000，要么就给我隔板。好，大概是这样。那他就问我说：“小师哥，这怎么办？”我之前也常跟大家分享，就是这是卖车很常见的问题。我先讲这个案例，我怎么回答我怎么回答他？我说：“如果当初合约哈、哦、已经清楚的也点交了，车也过户也过一个月了，他你钱也拿到了，他车也拿走了，那当初你点交完毕，他当然才给你钱，才把车牵走嘛，对不对？那没有道理说当初在点交的时候没问题。”然后现在回过头来隔一个月来跟你要这6000块，要这块隔板，我觉得也不太对。如果他是一个有一点强制性的、强迫性的，那我觉得也不太对嘛。而且当初合约上面有没有去写到缺隔板这件事？我说如果当初点交的时候，合约上就清楚的跟你写说，哎，你缺隔板哦，你要补给我，对不对？你就站不住脚，你要给人家嘛。但是今天也没有啊，如果没有的状况之下，他回来，我是跟他讲说，你可以不用理他啦，我觉得这个于情于理都不需要理他嘛。好，我觉得点交是这个是这样嘛，你自己出去跟人家买车也一样哈。我是跟大家分享，你不管是去车行买车，还是去跟自售的买车，很简单嘛，你就是这个一手交钱一手交货嘛，对不对？那你要给他钱之前，你要点交这台车之前，你一定要去看他缺什么东西。好，有些人会很习惯这样哦。你要给他钱，然后你要点交的时候，你跟他讲，不好意思，你这个隔板可不可以给我？然后对方跟你讲说，哦，那我下次给你，我再补给你，我再补给你。我跟你讲啦，这种用嘴巴讲的哦，你后面他不差小你也刚好而已啦，对不对？他为了要把东西快点交给你，快点拿到钱嘛。啊，那个我放在家里啦，啊，不然我再拿给你，改天我们再约一下这样。我还说黑都不挖啦。好，我觉得这个状况就是这个样子，所以你如果要后补怎样，合约写清楚。哦，你还欠我什么东西？有没有？有的说，交车的时候说啊，你不是说要帮我换行车记录器啊？我没给你啊，那个货我跟你讲哦，原厂没有，因为原厂我帮你订那台妈最棒的，好、哦、高清五码前后左右上下哦八镜头的，还没有到，好、哦、到了我再拿给你，好不好？我到了打电话给你再来装，嘿，永远都不会到，没有到的那一天的啦。啊，这个就是我常在讲的，就是估车很常发生的一个问题。有时候来这边小事估10万，人家那边估105000，你就卖人家了。好，过一个月，过两个月，人家打电话来，拍谁哦，王先生，我来讲，你这车哦，迷凶怕影啊，变速箱坏掉了啦，吼、哦，你要不要那个处理一下啦？哦，不然我车还你啦，好、哦，车还你啦，不然你帮我修好，不然扣3万，扣5万啦，好、哦、之类的，我真的遇过哦。然后齁，我曾经就有消费者来跟我投诉过，说他因为齁那个对方跟他说引擎坏掉修要10几万，然后他因为对方这样每天照三餐一直打给他，然后他动没掉，他最后跟他谈价钱，后来不知道扣了3万还5万给他，齁他就想说啊，算了齁，我说啊，你就不理他就好，他说没有啊，每天真的照三餐打，我卖台车我不想要弄到这样每天被人家电话骚扰，齁还打去公司打到家里，齁要不然打去说，我知道你家在哪里哦，啊我哪一天哦，我可能会去你家等你下班，要跟你拿这个钱，妈你吓都吓死了。好、哦，所以有时候这个是卖车蛮常见的问题啦。好、哦，所以大家也是要注意一下，有时候你们卖车哦，也是要看一下这个跟你买车的评价。只是我比较意外，说怎么会连原厂都要玩这种东西，
原厂认证中古车中圣娇名家，这吃相其实不太好看。可是我跟你讲啦，我们不要讲说是什么公司上市上柜的问题，我觉得还有一个可能呢、啊。我跟大家分享，有没有可能业务想要多凹6000块起来？也许公司没有跟他要这块站板的钱啊。他如果今天跟你要到这块站板的6000块，他自己放在口袋里面刚好而已，会有收据吗？你懂我意思吗？哈、哦，其实啊，感觉这一行很多很多可以弄的东西啦。妈，业务领薪水啊，公司那么大间，我只是在原厂认证中古车上班而已，对不对？我一个月才领多少钱啊？这个客人凹个3000，那个客人凹个2000，不用报，不用收据的，放口袋的，对不对？也有可能，所以我也不能讲说是公司有问题啊，其实也有可能是被朋友带坏的，啊、哦。我儿子很乖啦，被朋友带坏了。诚意师妈妈基金会接协调中心敛财，对啊，哎、欸，现在好像弄一些妈公庙啊、基金会啊，啊，我们上次讲什么社团法人啊，那种感觉好像还不错哈。啊，刚刚有人问到这个哦，这就正义女神啊，就是 Hero 里面那一尊啊 ，Hero 里面那尊是很大尊的，我们这是小的，小的，我很喜欢这个，因为我天平座的，所以这个天平一定要是平衡的哦。没有办法忍受歪边啦，没有在歪边的啦，没有啦。其实各行各业其实都很多阿斯巴勒的，是不是？阿斯巴勒，阿斯巴勒日语是什么意思？你知道吗？阿斯巴勒我们常在讲，阿斯巴勒是柔顺、芦笋。不相信你问泰山，泰山有流过血，虽然我不确定他是不是真的有流血。哎，来，我来工商一下哈，就工商一下，来看一下我们的右手边哈 ，FB 订阅上面是这个老板娘的粉丝专页哈。我可以吃一口你的食物吗？好，如果你这个可以推荐给你的女性朋友看，这个上面有很多主菜的，好，还有我老婆常把我私生活都刊登在上面啊，有兴趣的可以追踪一下这个粉丝专页哈，它的名字就叫我可以吃一口你的食物吗？好，再来下面是我们的圣帕斯哈，点火线这个点火线圈第一品牌圣帕斯企业有限公司，下面这个宝可林哇，宝可林打开上来不？宝可林不是宝可梦哦，宝可林就是我们那个飞鱼罐头好不好？不是啊，不是宝可林，不是卖鲱鱼罐头的，他是卖这个光离子除菌净化机哈，净化机。我们接这种东西哦，坦白说哦，我们是真的有试用啊。那一天那个鲱鱼罐头是真的说烫料哦，真的有消除。不过我觉得没消除就很好笑了。好，哎，这个好像特价只有两个礼拜而已啊、哦。我今天有跟厂商谈，看要不要延长。好、哦，你们有兴趣可以自己去买，我觉得不贵啦，而且他给我们的价钱我觉得也 OK。哎，他有人买。要甲厂商业配，还阁去询价，无较俗我卖。那个我们这个影片出来以后，我们这个厂商哦很喜欢，他觉得哎、欸，我们拍的不错，然后他觉得他们卖的数量卖的也还不错，这样。然后我说啊，我跟你讲啦，我跟你讲，我们那支影片出来哦，鲱鱼罐头卖的更好，有没有？哎、欸，螳螂捕蝉，黄雀在后。其实啊，我进来了一批鲱鱼罐头代理在卖，有没有？啊，你觉得你的这个那个除菌净化机卖的是不错？我告诉你，我的鲱鱼罐头卖的更好。确实哈、哦，当天这个试用起来是真的是有效。我跟你讲啊，如果没有效，他们那一天在车上嘛 hip 戏啊，炸头出来，比我要吵哎。我跟你讲啊，那个鲱鱼罐头，我也是那天也是第一次闻啊。他们买回来玩，我也是第一次闻。我跟你讲，那个味道哦，就是听说他们那个鱼回来，就是直接从海捞起来以后，就是直接抹盐。好、哦，直接抹盐就是直接封到罐头里面的啦，还有电一起坑啊派爷一样啦，大概就类似这个意思啊。我有遇到过，我买一台二手 Vios， 结果一个月后电池没电，要开车门才发现钥匙跟发动钥匙不一样，敲破玻璃后，哇，竟然用敲破，别那个其实不应该敲破玻璃，那个其实 Vios 的那个锁还蛮好挖的。其实我们会挖锁，我们会开锁，你知道吗？可是我不能拍影片教大家怎么挖，对啊，好像在教人家犯罪，对不对？不行，这样教。我们其实有时候我们也会遇到，我们车行那么多车，有时候钥匙会锁在里面，然后我们会用铁丝自己勾。新鲜草第3集合资商业，我是新鲜草车主，没有了啦，不要再编了啦，再编下去啊，我哪一天被那个鲜草的那个社团公干？听说现在已经里面已经讲得很凶了，我还在弄他不太好。差不多了，仙草讲到这样我觉得差不多，因为我没有像七哥这样齁，七哥其实都是长期测试啦，那长期测试当然是比较好，可是对于我来讲齁，坦白说我们只是做一个比较基础基本的测试，因为我觉得是这样啊，日系车的牌子我觉得不至于有什么太大的后续的什么严重的问题存在，所以我觉得其实我对于某一些品牌的车子的妥善率其实还蛮有信心的，
我倒觉得不用太长期的测试啊。淋巴的雅阁有什么需要注意？哦，淋巴的雅阁来啊来啊来，你哪边讲我来讲，淋巴的雅阁就是 ending car 引擎脚超贵。我跟你讲哦，淋巴的雅阁引擎脚全车换起来可能要大概3万块。超贵、哦、而且换完以后只会好一点点，然后你再开一阵子以后又很抖，它那个原厂就有配备按摩方向盘、哦、然后08的雅阁也会有那个方向机的问题、哦、方向机漏油有间隙，这是最贵的两个东西，而且我都有遇到过。然后08的雅阁我想一下哦，你说的是那种很大雅阁很肥嘛，对不对，很胖的那一代嘛，那还有什么问题？它的音响的那个触碰旋钮很容易坏掉，反正08的雅阁我觉得如果假设你不是跟我们买的话，你如果到外面买，因为我们知道哪些问题我们大部分都会处理啦、啊、你如果到外面买，你可能我觉得那个整理的预算要留高一点，你不能当做国产车预算这样留，要不然你会挫赛哦。那个零件08雅阁其实零件比想象中贵很多，我有被吓到过，然后下个几次以后有没有我就习惯不会啦，不过它还是一个很不错的车啦，你如果以那个体型，以那个空间开起来的操控感，我觉得零八雅阁是很棒的车子。不过买2400的比较好啦，其实音响开大声你就听不到引擎声了，没有啦，戴耳塞就好了啦，开车的时候耳塞塞起来就好了啦。我跟你讲、喔、我以前在开车的时候，开喜美的时候，我有一次差一点被火车撞，因为音响开大大声，嘣嘣嘣嘣，然后过平交道，那个平交道在当当当当当当，我没有听到。我没有听到，我就开，然后开到中间的以后，准备要过第二个栅栏的时候，栅栏上面那一根这个黄色黑色的那个警示的那个直接压在我车顶，我直接冲出去，那个时候我才知道原来火车要来了。好，所以其实有时候音响开太大声其实蛮危险的，真的蛮危险的。没有啦，不是喜美隔音好啦，是我那个音响开太大声，以前都改重低音，那边嘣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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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啦，时间差不多啦，那下礼拜见啦、啊、哦，又是湿湿冷冷的一个礼拜了。来，神兽怪，快来！来来来来来来来，等小婉快。他这个年纪到了都有肝的问题，所以我们都不太敢带他去洗澡。因为大家去给人家洗澡，他每次哦洗完回来有没有隔天肝指数就上升。我们在想说可能是不是舔到那个洗毛巾还是什么化学物质。然后现在因为他这个脊椎有一点问题、哦、所以他还要每个礼拜固定大家去做热敷做针灸雷射，好吧。所以请各位踊跃的捐赠爱心捐款神兽汪汪，感谢你们的这个捐赠，让神兽汪汪可以多活几天这样。大家晚安啦、啊、大家晚安，大家晚安，大家晚安，拜拜，大家晚安。